字啊？我叫海诺。我叫朵莉亚，你可以叫我朵朵。你一个人鱼族的大祭司，长这么大了还怕猫啊？你到底是来找你的人鱼之歌的，还是来捡破烂的？什么破烂呀？这可是我找到的线索。不是，哎，你先把烟火机打开了。当心点儿，晚上可不能出错。好美啊！今晚的烟火大会，一起去看吧。只要你别乱跑。你的海螺连上我的命运之线，就算跑丢了我也能找到你。Thank you.
生谱写这首歌。
我可能没法赴约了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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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美啊。里面有美人鱼，哼，十个海都人有十一个号称听过他们的歌声，有机会我倒真想见识一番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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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猫呀，我可不喜欢伤及无辜。嘿，怎么又是这招？命运给你答案了吗？钱包到底跑哪里去了呀？Whoa.